桃园球场上千名球迷情绪沸腾，跟着 LAMI Girls 跳起来。北台湾今年第一场职棒球赛开打，中信兄弟和 LAMI Girls 桃园队在开幕战前进行热身赛，吸引7000多人进场，打破近10年纪录。LAMI Girls 20位成员也同场亮相，表演全新应援歌曲，迎接新球季到来。因为今天我们就是加了新的歌曲，非常的累，非常的嗨，然后就疯狂的挥洒汗水。我相信球迷朋友也跟我们一样，一起很嗨的吧。我下午2点就来这里排了，排一个半小时。对。半假期。喜欢哪个球员？詹志尧。詹志尧。桃园队延续去年 party 热潮，今年再推出13个主题趴，邀请球迷一起同乐。接下来的开幕赛将首开先例，推出球场高空弹跳，门票一开卖就造成抢购。目前的话，我们的开幕战，我这边掌握到的数字呢，预售是在14600多张左右。那我们也希望说能够冲破中华职棒的这个开幕赛的记录。那么也希望呢，所有的球迷朋友、桃园在地的乡亲，一起带全员主场呢，来跟我们一起见证这个历史的记录。桃园队从春训热身赛以来火力全开，中信兄弟队今年更请到双洋炮助阵，两队将在开幕赛上演去年冠军赛的对战组合，谁能拿下好彩头，就请球迷拭目以待。中央社记者张新伟桃园报道。